今天我们来拆一款铝牌的 D10A 锂电钻，采用的是一个10毫米的夹头，然后扭力杯是20档调节，有快慢档，带正反 LED 照明灯，带电量显示。我们现在来测试它的扭力，上面标的是60扭，然后我们用一个慢速档电钻模式。是您。测出来75，上面标60，然后来测一下它快档的一个转速。1712，慢档。417，标450。我们先来看它的一个开关线性和同心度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现在直接开拆。先看一下它的电池，用的是一个2.0电芯。我们拆开看一下。18650，2000毫安的电芯。没多少电，是8.2伏，然后总个电池组的电阻在59欧。看一下整个线路板的做工，这锡还是挺多的。然后看一下点焊，我们直接来开打。看一下整体的一个做工。齿轮箱它这边是做的一体的，不是那种公模机，里面是金属齿轮。它的转子，看一下它的电机。48，
钢片厚度是12，这是它的开关。控制板整个做了包胶，然后它这个不是铝合金的，不是铝的。那今天这把电钻拆解就到这边了。